我认识哥哥。你为什么认识哥哥？我认识哥哥，因为以前那个我去拿奖的时候是哥哥给我讲的。就我们在颁奖礼上。颁奖礼上面见过是不是？对。这也是我的哥哥。哥哥。谁没个哥哥呀？对吧？那个弟弟，我是最大的。我突然发现，对你真的记得他吗？我当然记得因为我颁奖的次数不是很多。你也记得哥哥，但是我拿奖的时候是没跟哥哥说过话的。啊，对，因为你交接一下，然后不是，我想跟他说话，但是他就看另外一面了。节目播出的上线的这一天呢，正是冬至哦，你知道冬至吗？冬至是要吃那个粽，三角形的。粽子吧？对，那是端午，那是端午，大哥。好，他今天跟我们对节目的时候，我们没有人告诉他是错的，你知道吗？因为我很想跟大家分享这一段。就导演说今天是冬至，我们要吃什么？他说三角形的。然后我跟导演都疯了，我说三角形的是什么东西？我想了很久，它就三角形的，外面包一个植物，然后里面是米的那个东西，然后有肉的，有肉的。我说该不会是粽子吧？那个是端午节的时候吃的，跟冬至不一样。拜托了冰箱这个节目，其实最让我们好奇，同时也最让我们感动的一点，就是大家愿意公开自己冰箱，因为很多的，比如说床上用品会常常换，那个心情会变嘛。比如说我今天铺这个白色的床单代表我就是比如说想要一个简单朴素的生活，但隔天可能就是换的时候会变成那种缎子的那种提花的。哎，你的床单是什么样子的？我的床单是我的样子。你的样子就是我的脸，照片吗？照片是自己做还是粉丝送的？你就真的盖在身上，你自己盖自己的脸会不会奇怪？不会啊，很舒服啊，很自豪啊，很自豪是不是？好哦，上面有非常多的 cheese 哎 ，cheese 哦，你也喜欢吃 cheese 吗？很想这样，然后剥开，然后就开始吃。